我叫王俊凯，今年13岁，我来自重庆。松开我的手，迷失的你，在人群里看见你，一边哭泣，手还握着冰淇淋。有时候难过生气，你总有办法的让我开心。依然清晰，别以为那些曾经有笑有泪的光阴。我们的生命先后顺序在同个温室里，也是存在在这个世界唯一的唯一。未来的每一步也脚印踏着彼此梦想前进，路上晚上和大家聊得挺开心的，今天早上我到公司发现很多礼物，谢谢大家。也知道大家都在努力的帮我们打榜，也很累了，然后大家辛苦了，要不要我们来帮你们揉揉身呢？谢谢大家昨天能来到现场参加我们的小专会，下次也希望能在更多的地方和大家见。这几天真是越来越冷，大家一定要多穿些，千万不要感冒喽。在我未来生命之旅，要和你。